纽约地铁即日通宵停运，今年没往或改至西岸。纽约市关闭车道供人行，专家警告天暖出门别放松。瘦16磅向上刀山，纽约华人分享从感染到康复的经历。庆祝世界法轮大法日，高雄公园绿地弘法交工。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大纽约。距离5月15号纽约州结束居家防疫还剩10天，纽约州长库莫周二表示，考虑到生命成本不会重启过快，那么另外呢，也希望通过互联网等技术打造新的教学模式。来看报道。纽约州长库莫周二表示，重新开放要在经济和生命间取得平衡，他称重启越快，生命成本越高。库莫引用华盛顿大学公卫研究中心数据模型，预测到8月4号，美国会因为中共病毒疫情而死亡的人数。4月早期和中旬的预测都是约有6万多人死亡，但本月4号的预测则将数字提升1倍多，预测超过13万人死亡。专家认为，死亡人数剧增于5月11号，全美将有31个州放宽社交疏离政策密不可分，也因为人口流动的增加。库莫重申，所有的事实都在考虑之中，认为日前发布的12个重启步骤和其他相关措施能适当判断出各地区的重启时间。谈到复工计划，库莫说，检测、追踪和隔离措施仍是关键，疫情冲击已经改变了社会的各个层面，因此需要适应新常态，制定新的公共健康系统、远距医疗、公共运输系统等。由于纽约州的学校在本学期不会复学，库莫表示将与盖茨基金会合作，使用虚拟实境以及互联网技术来打造新的教学模式。新唐人记者雨婷，纽约报道。再来关注，纽约的地铁将从周三凌晨开始通宵停运，消毒地铁。另外，美网宣布，如果纽约的疫情尚未减缓，可能将比赛移到西岸举行。截至周二，纽约市确诊中共病毒的人数为171723人，确诊死亡人数为13724人，疑似感染死亡人数为5383人。市府关注的三大指标中，入院人数和加护病房人数均下降，全市检测呈阳性率上升。另外，周三凌晨1点，纽约市的地铁将做50年来从未做过的事情，通宵停运。纽约市凌晨1点到5点将关闭整个地铁系统，连夜对列车进行消毒。那些在车厢的无家可归者将被请至避难所，并检查他们是否感染中共病毒。最近几周，每晚只有约11000人在凌晨1点到5点之间使用地铁。自从3月份的居家令后，地铁的乘客率下降了90%。为了满足停驶时的交通需求，MTA 增加了免费公车服务，在61条不同的线路上加开300辆公车，并提供基本工人每晚一次免费乘坐出租车的机会。另外，美国网球公开赛今年排定在8月31至9月13日在皇后区的法拉盛草原公园举行，但是美网的执行总监表示，如果纽约市疫情持续，比赛可能移到西岸的加州印第安全网球花园举行，而开赛时间可能延后至11月。现在美网公开赛的主场馆有2个场馆作为临时医院和医疗仓储中心。新唐人记者王于鹤，纽约报道。再来关注，纽约州长库莫周一公布了重启纽约经济的计划，那么这份计划包括重启经济需要的条件以及实施的具体步骤。那么纽约人对重启经济该怎么看呢？我们来到纽约的街头了解一下。Oh, I leave it up to the experts. See what they think. Oh, okay. Yeah. I don't have my own opinion. I think it needs to go on as long as possible, like the shutdown. I think returning is ridiculous. You know, only essential workers right now. I don't care about the economy. You know, I mean, I do, but that's secondary right now. It's really about what are the numbers telling us, and so if.The numbers are going down in the ways that they need to, and they get to a certain point, then I think definitely we have to open up. The city and surrounding area should be handled a little bit differently, because obviously if we're the epicenter of cases, there's more concern for physical distancing, and as I see a lot of people not complying with the orders anyway.
纽约市警察局表示，在刚刚过去的周六，开出了51张针对违反社交距离的罚单。另外，近日网上一段显示警方逮捕违反社交距离的民众的视频也引发关注。对此，纽约人是怎么看的呢？I think it should be enforced in cases where it's flagrant, where people are flagrantly, not complying with social distancing. People are gathering in the parks, wherever, you know, for funerals. That can't happen. They need some incentive to stay away, if it's, you know, a fine or whatever. I think social distancing is so critical. It's made a huge difference here in New York City.I'm really, really happy how everyone on the street in New York is wearing masks, keeping away from each other. 受访的民众也都出奇一致地表示，这场疫情将给世界带来一些永久的变化。And I do think it would be a new normal. I don't think it's going to be exactly the way it was. That's just the nature of crisis, right? Crisis causes things to change after we're out of it. So you don't really know what a new normal is going to be until it becomes to be normal to you, you know?It could promote the MTA to put in different cleaning guidelines, and individuals can do like personal things, you know, like the regular hand washing, things like that, to prevent spread. Oh, well, unfortunately, a lot of businesses might not come back, which I'm bummed about. I think we'll value community more than we did before, which I think is a positive. So I think there'll be a lot of unfortunate consequences, but also some positives. 这个月的15号，纽约的居家限制令就将到期。纽约州长库莫周一表示呢，如果各项指标良好，纽约将会分4个阶段来重启经济。第一阶段将首先允许制造和建筑行业，还有部分的零售业重新开门，而娱乐行业，比如电影院和剧场，将会留在最后开放。新唐人记者金石、奥利弗，纽约报道。随着天气越来越暖和，出门的纽约人呢也是越来越多。医生建议民众切勿以为气温升高会降低病毒传播的能力，出门依然要保持安全的社交距离。进入5月之后，天气越来越暖，在美国瘟疫爆发的中心纽约市，气温升高和居家避疫的沉闷正在促使越来越多的纽约人不避风险出门呼吸新鲜空气。纽约市长白思豪上周宣布，为让出门的民众能够保持足够的安全距离，纽约市会封闭40英里的行车道，供民众行走和骑车。在曼哈顿上东城，封闭的道路上已经有民众在行走或玩乐。I feel it would be nice to have the city a little more open, so that not many people have to go into the parks, so that it could be they can social distance a little more.Because in the park, it's a little crowded. Out here, you have the park and the street. 尽管民众有了更大的出行空间，医生仍然提醒，出门依然要保持谨慎。The virus is still there. It's still as dangerous. We don't have a vaccine or a solidified good treatment yet. So, unfortunately, I think people are letting their guard down too soon. So you might find an open patch of grass, but again, I wouldn't sit around there without a mask because you don't know who's passed through before you. 专家指出，民众认为气温升高会让病毒消失，但这却是一个误区。I don't think it will go away because we are seeing increase in cases of the virus in places like Florida, which is already much hotter than here, as well as Arizona.And again, I like to point to, you know, Tom Hanks's case. He was in Australia and it was summertime there. So I really don't want people to think, oh, it's warm outside, it's sunny, there's not going to be a virus around. Unfortunately, we're all still at risk. 此外，民众也需要注意佩戴口罩的正确方式，一定要遮盖住口鼻。新唐人记者韩瑞，纽约报道。再来关注。纽约市卫生局周一晚间发布健康警告，纽约市已经有15名儿童因为不明原因住院，症状与多系统炎性综合症相符，可能与中共病毒有关。4月17日至5月1日之间，纽约市有15名2到15岁的患者因不明原因住院，被检测出炎症综合症状，类似川崎病或中毒性休克综合症的特征。川崎病会引起动脉壁炎症，是一种罕见的儿童疾病，并可能限制血液流向心脏，或者引发冠状动脉在内的血管发炎。这15名患者都有发烧，超过一半的患者出现皮疹、腹痛、呕吐或腹泻等症状。专家怀疑病症可能与中共病毒有关，其中4人的中共病毒检测呈阳性反应，另外6名患者有抗体。
上月底，英国儿科专家就警告，少数出现中毒性休克综合症混合川崎病症状的儿童可能与中共病毒有关。在意大利、西班牙、美国斯坦福的儿童医院中也都发现了类似的病例。新唐人记者王于鹤纽约报道。美国食品及药品管理局 FDA 目前将注意力放在了抗体检测，指出任何公司提供抗体检测都需要得到批准才能够进行。美国食品及药品管理局 FDA 规定，任何公司提供中共病毒的抗体检测必须事先得到 FDA 的认证。如果一个人此前曾感染过中共病毒，体内就会存在抗体。抗体检测也是很多政府判断是否可以重启经济的重要指标之一。不过，医学界目前仍然不清楚抗体的保护效力和时间，患者仍然不能排除在康复之后再次被感染的可能性。目前美国共有200家公司提供抗体检测，但只有12家获得批准。瑞士罗氏制药公司最近刚刚获得 FDA 的紧急批准，其检测方法为静脉血液检测，而不是针刺手指取血检测。公司称其检测准确率高达 99%， 并计划在年底之前生产1亿个检测器。不过 CBS 新闻医学记者马克西·戈麦斯博士指出，他没有发现任何检测设备能达到如此高的准确度，并且这种静脉取血的检测方式的可及性远远不如针刺手指。新唐人记者韩瑞纽约报道。研究中共病毒获重要发现，美华裔学者突然遇害。欢迎回来。周二，中国大陆以外感染中共病毒的人数已经增至了363万，死亡超过25.2万人。德国在周二宣布防疫工作取得了巨大的成功，而俄罗斯的新增病例数量则是连续3日破万。法国即将从下周开始逐步解除已实行近两个月的封闭措施，但巴黎街头日渐拥挤的车流似乎表明人们已等不及解封，急于回归正常生活。为准备在5月12日恢复上课，一些法国的小学和幼儿园从本周开始进行全面消毒，但各地的中学将推迟开放。周二，法国新增1089个确诊病例，全国累计确诊人数超过17万。与此同时，德国开始少量开放与法国的边境，使当地居民逐步恢复通勤。德国汉莎航空公司周二也表示，希望能从下个月起开始第一阶段的重启计划。德国是最早解封的欧洲国家之一。罗伯特·科赫研究所周二表示，感染病例数量持续下降，说明德国的防疫工作取得了巨大成功。不过，波恩大学一项抗病毒测试研究的结果表明，德国实际感染中共病毒的人数可能是官方确诊人数的10倍以上。目前，德国的累计确诊病例超过16.6万人。俄罗斯的新增确诊病例数量连续第三天突破1万，使全国的累计确诊人数快速增加到15.5万人。到目前为止，俄罗斯是全球进行病毒测试最多的国家之一，已完成超过446万次病毒测试，但死亡率持续维持在0.93%的较低水平。印度从本周一开始在低风险地区大幅放宽封闭措施，却导致许多恢复营业的酒水商店门外大排长龙，增加了群聚感染的风险。为此，新德里当局从周二起对酒精类零售商品加征70%的特别税，以遏制喝酒的人群。而在当天，印度的新增感染病例也超过了3900人，是疫情爆发以来的最高单日增幅。新唐人记者乔安综合报道。再来关注，周二被川普提名为国家情报总监的联邦众议员赖特·克里夫出席了参议院的听证。他表示，中共是美国的威胁，应该重点针对中共病毒疫情进行调查。今年2月被川普总统提名为国家情报总监的赖特·克里夫周二出席了参议院情报委员会提名听证。I believe the immediate focus of the IC must be directed to the geopolitical and economic impact of the coronavirus pandemic.As well as its origins. The American people deserve answers. And if confirmed, I pledge that the IC will remain laser focused on providing them.
川普总统5号表示，美国将在短时间内明确公布中共病毒来源。上周，美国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曾发表一份声明，指病毒不是人造或基因改造，但不排除实验室意外泄露。对此，赖特克里夫表示，近期因国会休会无法听取机密简报，他还没有看到有关病毒来源报告，但他明确指出中共威胁。And I view China as the greatest threat actor right now. I mean, look at where we are with respect to COVID-19.And the role that China plays, the race to 5G, cybersecurity issues, all roads lead to China there. 来自德克萨斯州的赖特克里夫曾担任德州东区反恐和国家安全事务检察官，目前是众议院情报、司法和道德委员会成员。一旦提名得到确认，他将总领美国17个情报机构，并成为总统内阁成员。新唐人记者王凯迪，美国首都华盛顿报道。再来关注。美国宾州匹兹堡的一名研究中共病毒的华裔教授于5月2号在家中被枪杀。据悉，凶手呢也是一名华裔。作案后，凶手在自己的车内自尽。当地警察局表示，被害的华裔教授叫刘冰，是匹兹堡大学医学院计算机与系统生物学系的研究助理教授，正在从事中共病毒新型冠状病毒的研究。匹兹堡医学院5月4号发表声明，对刘冰遇害表示震惊。说他擅长计算机建模和生物系统动力学分析，在 SARS-CoV-2 感染的细胞机制以及后续并发症的细胞基础研究方面取得了非常重要的发现。警方认为凶手和刘斌认识，作案动机还在调查中。受16磅向上刀山，纽约华人分享从感染到康复的经历。欢迎回来。纽约酒店华裔协会主席黄华清今年3月份确诊感染了中共病毒，经过治疗，目前呢已经全面康复。今天他和记者分享了自己的亲身经历。黄华清在3月19号开始发烧，而他本身患有911事件的后遗症肺纤维化和哮喘，在家休息到3月27号，终于扛不住进了医院。一级发烧就发了差不多10天。整个晚上就是翻来覆去，就是好像觉得好像你的骨头被人家在刮，然后在隔壁有很多火在烧，哇！我说你们搞错，就好像人家上高山下火海那一种。那一直熬到早上8点钟，那我跟我太太说：“哎呦，不行，我要到医院去，要不是我会死掉。”黄华清在医院接受药物治疗，并介绍了一些当时的情况。我27号进医院到。4月9号才出院，住了十四天，我lose了16磅。结果后来我跟他们那个护士讲，我说：“哎，你们这个医院其实接收了多少？”他说：“他们晚上哪天到那边接收了1900多个新冠病的人。”黄华清在康复后回家休养了将近一个月，体重已经增加了6磅。好像我现在每天早上我一起床，我就先量一下。95到100是最正常的，以前我很多是80几吧。他的亲身经历也让他决定回馈医院。美国酒店华裔协会在4月底向西奈山上西城医院捐赠了100套全套的防护服。美国的精神其实还是可嘉，美国人那种就是爱国精神或者是义工精神，真的很值得我们去学习。新唐人记者柯婷婷，纽约报道。庆祝世界法轮大法日，高雄公园绿地弘法交工。欢迎回来。5月13号是世界法轮大法日，受到疫情的影响，台湾高雄法轮功学员将计划的盛大活动改为在公园中弘法交工，吸引了民众前来学练功法。那么节目的最后，我们一起去看一看。恭祝师尊生日快乐，恭祝师尊生日快乐。在悠扬的音乐声中，高雄法轮功学员表情祥和，演练5套功法，展示真善忍的美好。学员来自工农商各个行业，
走进修炼行列，因缘更有巧妙。月事来的时候我都是痛不欲生，那中医西医我那时候都看了很多医生，那最后我常常都是被送到急诊的，痛起来我都是送到急诊的。那后来我的学了法轮功以后，我的身体就是在这个方面是完全的好了，这让我非常非常的感谢，好，感谢转法轮，那也感谢师父。一个非常严重的毛病，一个痔疮，已经看过好几次医师，可是还是没办法，还是他还是会继续发作。后来发作到什么严重，就是说他你煮饭的时候，你是没办法站着煮的，都要把椅子搬过来坐在那边煮，要不然他就会流血。我的同事、我的亲朋好友，在我学了法轮功之后，他们觉得我变了好多，像另外一个人一样，就气色好了，红润了。学员亲身见证法轮功祛病健身的奇效，路过民众欣然接过法轮功学员手中的传单，频频探寻如何学练法轮大法。那如果有人有兴趣的话，其实我们有比较完整的，就是九天班可以来上。法轮功从1992年5月在中国大陆传出后，已红传世界28年，让全球上亿民众身心受益。法轮功已红传至世界140多个国家和地区。荣获国际褒奖3500多个褒奖，主要著作《转法轮》已被翻译成40多种语言，在国际社会上公开发行。新唐亚太电视叶大为、林宏观，台湾高雄采访报道。好的，以上就是本期的今日大纽约，感谢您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